这个是茶叶蛋啊。对啊，破蛋呢。破蛋。我先过去换衣服好了，我怕大家等我。今天是维新哥的生日，我们用茶叶蛋祝福他生日快乐，唱首生日快乐歌吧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哇，史上最特别的。希望英文吗？对，生日蛋糕。对，生日蛋糕。好了，那我就许3个愿望，好，一样嘛。对。然后第一个愿望就是希望我们的收视率越来越好。对，步步高，一直往上升，往上升。然后第二个愿都希望我们多情城市所有剧组的人、工作人员还有演员呢，都能够平安健康。对，好，这很重要，放在心里面。好，耶！谢谢。前妻，对，现任，对，以后也会变前妻了。还有第三个，我不知道，大家敬请期待。完蛋了，这个就送。